今天呢，我们来聊一下美国的猎户座飞船绕月飞行，并且成功返回地球。我们来聊一下这件事儿啊。那过去一个礼拜呢，中国的国内呢，有很多人呢也在关注讨论这件事儿。我们看一下这些网友都是怎么讨论的啊。我挑了三个比较有代表性的，跟大家分享一下。首先说第一个网友，他就说呢，说这个猎户座飞船跟我们的嫦娥飞船，他们两个相比的话，谁更牛一些呢？那这个网友的结论是：第一，他说这猎户座呢，人家是载人飞船，这个嫦娥呢，它不是载人的？它是无人航天探测器。所以从这个角度来比的话，那当然载人的飞船更牛一些。当然啊，他又肯定了嫦娥，因为嫦娥呢，它成功登陆月球，而且在月球上呢带来土壤，叫月壤啊。那这件事呢，在全世界也是首屈一指的。那么第二呢，他说这个猎户座载人飞船呢，人家飞了多远呢？飞了40万公里，准确的位置呢，准确的数据呢是40.7万公里啊，人家是绕月飞行的。那我们也有载人航天飞船，那我们的航天飞船飞了多远呢？飞了是400公里。为什么是400公里呢？因为我们是绕地球轨道飞行的，那人家猎户座呢是绕月球轨道飞行的。你地球轨道不就是400公里吗？月球轨道呢就是40万公里，那这中间差多少呢？差的这是1000倍，那高下立判啊。那么这是第一个观点，具有代表性的。第二个观点呢，这个网友就说呢，说我们国内的这些媒体啊，简直呢是有些媒体，不是所有媒体啊，是有些媒体简直呢是没有职业道德，没有职业操守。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他在新闻报道这件事儿的时候呢，他不中立、不客观、不全面，他有选择性的报道。总而言之呢，就是人家好的不报道，坏的光报道。你比如说，人家代表人类突破了太空探索的极限，哎，这件事儿他不报道。人家飞行了40.7万公里，是人类迄今为止离开地球最远的位置，哎，媒体他也不报道。人家打破了尘封56年的记录，他也不报道。这4个航天员呢是谁啊？这个怎么勇敢，他也不报道。他报道什么呢？他报道人家这个飞船上的厕所坏了，他就猛烈的报道，因为这是不好的点嘛，老是报道。他还报道什么呢？他报道当年那阿波罗13号，登月的时候那是造假啊，拼命的报道人家造假。还有报道什么呢？说人家马斯克的星链他不报道，他报道什么呢？他老是报道人家那人链，伊朗那人链，那一个一个人连成人墙，要保护那个发电站啊。那特朗普说要把发电站给他炸了，革命卫队呢就呼吁人民组成人墙保护这个发电站，那不就是把人当肉盾吗？那完全不把人的生命、老百姓的生命当回事嘛啊！他老是报道这个，所以他的结论是什么呢？国内有些无良媒体呢，毫无职业道德，毫无职业操守，在这瞎报道来误导国人啊。那么这是第二个有代表性的，第三个有代表性的呢，就是说人家是失败的，人家是造假的。怎么说失败呢？说人家这发射的时候啊，你看啊，他这发射一定失败啊，升上天没多长时间，几分钟他就掉下来，结果人家成功了。结果人家成功了以后呢，这不是要返回地球吗？他们就说，你看啊，这返回这很难啊，绝对返回不了，一定失败。哎，结果人家又成功返回地球了。这个没法说失败了嘛，他就说这个造假啊，发上去绕一圈飞回来，这都是造假，大肆的在这儿去讲啊。那么这是第三个有代表的啊，在国内讨论的。总而言之吧，以上这些言论呢，给我的感觉是什么呢？就是看不得人好啊，这光看到自己好，看不得人好，人家好了以后呢，就羡慕嫉妒恨，咬牙切齿，捶胸顿足，吃葡萄说葡萄酸，都是这样的这个心理啊。这样的心理不好也是要不得的。人家要是好，我们就向人家学习，是吧？不好的话，我们就吸取经验教训，让自己提高，这才是正道。你老一天到晚的胡编乱造、造谣诽谤，怎么能行呢？是吧？那至于这件事啊，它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所以本期视频呢，我们就来详详细细的来聊一下啊，这件事它到底是怎么回事。
那我们首先说一下这整个计划叫什么？它整个计划呢叫做阿尔忒弥斯计划。阿尔忒弥斯计划它的目的是什么呢？它的目的呢是人类呢要登上月球，并且呢要长期的驻扎在月球上，并且呢在月球上呢建立科研站，并且呢开发月球上的资源。那月球上有什么资源呢？有很多好的资源，一会儿我们会说到啊。我们先简单说两个。第一个，月球上是有水的啊，它不叫水，它叫水冰，当然你可以变成水。第二个呢，有一种物质叫做氦三，它是一种燃料。那这种燃料呢，100吨，据说就能让我们地球上所有的人类啊，能用1年的这种能量啊，能源呢就够用了，1年的能源就够用了，叫氦三。所以地球上呢，有我们人类需要丰富的资源。第二点呢，就是为我们人类呢最终登陆火星呢来铺平道路啊。我们现在月球先嘁吱嘎喳搞嘛，等我们搞成熟了以后，我们就到火星嘁吱嘎喳搞，来复制月球的模式就行了嘛。啊，月球离我们近嘛。如果说将来有一天我们登陆火星了以后呢，那月球还有一个什么作用呢？它就可以当成我们登陆月球这条高速公路上的一个服务区，我们可以在上面休息啊、补给啊等等等等啊，可以变成个服务区。那谁掌握了月球，那谁掌握了这个服务区，谁就可以在这收费挣钱嘛，就这意思啊。那么这就是阿尔忒弥斯整个计划啊。那么这次它是阿尔忒弥斯计划的第2次飞行任务。它第1次飞行任务呢是在2022年已经完成了。第1次飞行任务呢也是航天飞船，只不过那飞船里边没有人啊，没有人呢，它里边装的这个模拟的人，模拟的人呢，他绕月飞行了以后呢，顺利的返回啊，非常成功。他这次呢是装了4个人，真人装进去，那就是动真格的了，飞了一圈飞回来。这次的意义就更加重大啊。接下来我们就聊一下这件事的经过啊。我们先说时间，时间呢，是发生在2026年的4月1号，宇宙飞船发射。4月10号呢，宇宙飞船呢返回。那中间一共是多长时间呢？是10天的时间。它发射的地点在哪里呢？是美国的佛罗里达州的肯尼迪航天中心，从这儿发射的。那么涉及的人物啊，我们主要说就是航天飞船上这涉及的这4个人。当然了，这地下还有很多的这种地勤人员、工作人员，我们就不说了啊。我们就说这4个飞行员，这航天员啊。这4个航天员呢，第一个呢叫怀斯曼啊，是组长。第二个呢叫格罗夫，他是飞行员，就是我们看到那黑哥们儿啊，那黑兄弟就是格洛夫飞行员。第3个呢叫科赫，科赫呢就是我们看到图片上的那个女性飞行员。第4个呢叫汉森，汉森呢是加拿大的啊。一共是这4个人呢，在这个飞船上飞到上边的。那么这次的目的是什么呢？这次的目的呢就是登月前的探路，人类在上面呢实际去探一下这个路，先探一下，这就是本次的目的。那接下来我们说说详细的经过。4月1号呢，航天飞船起飞。它起飞的时候呢，它是要有运载火箭搭载它的，它直接上不去，它需要火箭把它送上天。所以呢，这个猎户座宇宙飞船呢，它是绑在这个火箭上的。这个火箭叫什么呢？叫 SLS 火箭啊。这个火箭的推力是非常大的一个推力。那么这个火箭呢，就推着他们4个人，这4个人坐在飞船上啊，绑在这火箭上，推着他们就升到了太空。升到太空以后呢，火箭呢跟猎户座飞船呢就开始分离，火箭就脱落了，猎户座呢就进入到轨道呢进行飞行。这个猎户座呢，首先呢在地球轨道会飞行，它绕地球呢是绕了2圈，1圈2圈。那么绕完2圈以后呢，就直奔月球去了。到月球上呢，再绕月球1圈呢回来，大概写了一个数字8这个样子啊，就回来了。那么其中啊，在4月6号呢，它就飞到了距离地球最远的地方。最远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月球的背面。月球的背面最远的地方呢，就是40万公里，准确的位置呢就是40.7万公里那个位置啊。那这个呢，它打破了阿波罗13号在56年前保持的记录。56年前，也就是1970年啊，阿波罗13号呢，它曾经飞了多远呢？飞了是40.171万公里。那这次的飞行呢是40.7万公里，所以呢，比阿波罗的记录呢要多了6、7千公里啊。虽然多的不是很多，但那也是打破了
那它在绕月的时候呢，离这个月球最近的地方有多近呢？大约呢是6500公里，看月亮看的是清清楚楚的，上面一个坑一个坑的啊。那么绕完一圈以后呢，就开始回地球，返回地球。返回地球的时候，这个飞船呢是以每小时4万公里的速度呢，在大气层开始往地球返回，因为地球有引力嘛，就拽着它以4万公里往下回。那它回的时候，它这个飞船，它这个返回舱的表面温度是多少呢？是2800度的温度啊，2800度，4万公里每小时往下下。其中呢有3到7分钟呢是跟地面是失联的，因为整个过程呢，这个飞船呢一直是和地面保持联系的，但是有3到7分钟在返回的过程中是失联的。这3到7分钟呢是最惊魂的一刻，所有的人呢都把心都提到嗓子眼上了。那么最后啊，这个飞船呢非常的成功，非常的顺利，打开了降落伞，非常的平稳的、完美的降落在了加州附近的这个海里边。降落以后，很多人就过去去把他们给捞上来啊。那结果是什么呢？结果呢，第一，这个任务呢是非常圆满的完成了，非常的成功。第二呢，这4名航天员他们的身体状况呢非常的良好，就从那打开舱门，人家就出来了，出来以后就微笑着跟大家打招呼，好的很，什么事儿都没有。那有网友就调侃啊，说我看有些人好像从那个飞船上下来，要是坐轮椅，好像又要吸氧这那的，我看人家啥事儿都没有，直接就出来了嘛。这次成功还有个标志，什么标志呢？就是拿到了登陆月球的门票，就标志着这次成功啊。总而言之，啊，非常成功，完美无瑕。那以上啊，就是关于这件事儿的来龙去脉、前前后后的经过。那接下来我们来聊一下，就是这件事儿它整个经过它最难的地方在哪里？咱可以说每一个地方都难，每一个地方都必须保证100%成功，不能有1%的差池。但是我们说啊，在这100%里边，我们还是要找出来最难的几个点在哪里。最难的点呢，4个点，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啊。首先说第一个点，第一个点呢，最难的就是返回地球。返回地球，它这个返回舱啊，要撞击大气层，因为它在太空的时候呢，它是没有大气的啊，没有空气的。在太空当中呢，它非常的丝滑，它没有阻力的，非常的丝滑。但是它要是回地球的话，就要撞大气层，大气层就没那么丝滑了，全是空气。它呢，由于这个地球的这个引力啊，就拽着它，它就开始往下降落。降落的时候，我们刚才说了，它的速度是多快呢？是4万公里每小时。4万公里每小时是什么概念呢？就是每秒钟11公里，1秒钟跑11公里往下降。但是我们有大气层啊，那大气层呢，第一呢，它会跟大气呢产生摩擦；第二呢，它会去压缩空气，压缩这些大气啊。所以呢，连摩擦带压缩，当然主要是压缩，其次是摩擦啊。就导致呢，它这个返回舱的隔热层的表面温度呢，达到了2800摄氏度。2800摄氏度是什么概念呢？就是我们家里烧那个煤气灶，它最高呢就是1200摄氏度。太阳表面的温度最高是多少呢？最高呢，太阳表面啊是5500摄氏度。那么它是2800摄氏度。2800摄氏度什么概念？就是你要用的这个防护材料啊，必须得能承受住2800摄氏度的燃烧。你2800摄氏度，你钢铁也不行啊，你铁钢你放进去就给你化成水了呀，对不对？所以呢，它这里用的材料呢，就是黑科技，全世界最尖端的、最高科技的黑科技。这种材料呢，能够耐得住2800度的燃烧。所以我说最难的地方就在这里啊，这是黑科技，就是它隔热材料是最难的。所以我们从网络上、从电视上看啊，从手机上看，它往下落的时候，它是个火球呼往下落的，那可不就是个火球嘛，往下落，这是最难的。第二个难点在哪里呢？它往下落的时候呢，它还不是直接落下来的。比如说我这只手是大气层啊，如果它直接落下来的话，那就不是4万公里每小时了，那可能是8万公里每小时，可能是10万公里每小时。那它表面燃烧可能就是5000多度。那它下来的时候啊，跟这个空气、跟这个大气的压缩还有摩擦呢，产生的这个温度呢就5000多度。那5000多度，那里边的人直接就气化掉了。
那这个返回舱呢，就像一个炮弹一样，砰通一下就击入地面了，那就失败掉了。所以它落的时候怎么落的呢？它是跳跃式落的，跳跃式落就是为了减缓它的速度。怎么个跳跃式呢？就是第一次落，砰，落到大气层，然后呢，层又弹出去了，弹出去之后，它的速度就没那么快了嘛。然后第二次落，再往下落，而且落的时候角度呢还不能直落，要找到5度到7度是最佳的角度，是斜着往下落。所以呢，进行了缓冲。你也可以理解成打水漂，啪一个水漂，啪啪啪啪，它跳了一下落进来的。那它跳一下落进来，是不是偶然间发生的呢？不是，这都是经过精密的计算啊，它是计算好的，跳一下落下来，这样的最稳妥，这样的才有了每小时4万公里，每秒11公里，最后平安的降落，这都是完美计划好的啊，差1%都不行，都得人毁机亡，就这意思啊。这是第一个难点。第二个难点呢是太空辐射。到了太空以后啊，脱离地球以后，脱离大气层以后呢，太空有各种宇宙射线，各种射线，很多射线啊，包括有太阳耀斑射线啊。那这种射线，你必须要用这个宇宙飞船呢来保护你，这个射线呢射不到里边，不能伤害到你。如果伤害到你的话，这个人马上啊，你的这个 DNA 也好，你的细胞也好，都会被杀死，那这人马上就不行了，就会失去生命体征了啊。那么里边的这些设备呢也会紊乱，也这什么方向也不对了，各种不对就开始乱掉了，飞船就没用了，飞到太空就变成太空垃圾了。所以必须呢设计一种材料，这种材料呢要保证所有的辐射呢射不进来。那这种材料是什么呢？也是非常尖端的高科技、黑科技，最顶端的啊。那么这就是这个第二个难的地方。第三个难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起飞。要不有网友说呢，说他起飞得失败，起飞的时候是挺难的。它起飞啊，它这个 SLS 它这个火箭的推力有多大呢？它能推动4000吨的这个重量啊，4000吨的重量往上推。它推的这么动，它起飞的时候呢，首先点火，它会产生巨大的震动，呜震动。第二呢，它会产生巨大的声音，那火箭的声音，呼呼那种巨大的声音。那你这4个飞行员，你在那个宇宙飞船里边，猎户座里边，你第一你得避震，是吧？你不能给你晃晃晃，把人给你震死了。第二你得隔音，你不能这个声音大的把人给这个耳朵给震塌掉了也不行，对吧？要避震要隔音。更关键的是什么呢？它这个飞船它绑在这个火箭的什么地方呢？绑在这个火箭的最尖上啊，就绑在头部这个地方。那么火箭是什么呀？火箭其实就是导弹啊，或者导弹技术跟火箭技术一模一样的，什么洲际导弹能打5000公里，跟火箭技术就是一模一样的。你也可以这么理解，就是这4个人坐在宇宙飞船里边，绑在这个导弹的尖上，坐在导弹上开始往天上飞。你想一想，那是什么概念啊？那对人的心理压力有多大？而且它起飞的时候呢，你要时刻注意着你所有的这种逃生系统，万一出现毛病，你怎么去逃生？那你想一想，这4个人火箭起飞，在想着怎么逃生，那是什么样的压力啊？那么这是第3点最难的，结果非常顺利，人家飞上去了啊，让那些黑子呢心里落空了。第4点的压力呢，最难的地方呢就是生命维持系统。生命维持系统呢，它飞出去啊10天，他这4个人呢就生活在一个9立方米的空间啊，你也可以理解成我们家里边9平方米的空间啊，就在这个空间里面生活了10天。这10天里边呢有4点非常重要，第一个就是温度控制。这个太空啊是非常恐怖的，太空可不像地球，那么什么今天什么10度到20度啊，这温度差个10度，太空差的温度就特别大。比如月球背面，月球背面的温度是非常低的，极寒，有多寒呢？负的180到190摄氏度，不是华氏度啊，是摄氏度。那么你这个飞船，你从脱离地球到月球，它中间就没有遮挡物了嘛？没有遮挡物呢，就会面对什么呢？太阳的直射。太阳直射到飞船的温度是多高呢？就是外边的温度啊，是120度，120摄氏度啊，100度水就开了嘛，它就120摄氏度啊。那有人就说这不对呀，我这冬天晒太阳20度晒的懒洋洋的挺舒服啊，那我也是太阳直射啊，怎么没把我怎么地啊？那是因为我们有大气层呢保护了你，这个辐射线呢被层层的给弱化掉了，所以照到你身上很舒服。
如果没有大气层对你的保护啊，直接照到你身上，那就直接就烤肉了，就把人烤熟了，就这意思啊。这是第一点，温度的控制。第二点呢，需要100%的氧气循环，它里边有氧气循环系统。第三点呢，还需要去过滤到二氧化碳，因为人老是呼吸吐气嘛，过滤到二氧化碳。第四点呢，就是处理排泄物啊，就是我们说人家厕所坏了这了那的啊，处理排泄物。所以呢，这套生命系统的维持也是非常难的。这就是为什么他第一次飞行的时候呢，他没有载人；他第二次飞行载人，他第三次在登月，他是一次一次基础上升级，这就是它的这个难度啊，就在这里。那么这就是它最难的这4点啊，我们想一想有多难。那以上呢就是关于这件事的前前后后所有的来龙去脉的经过。接下来呢，我们来评论一下这件事儿。我们怎么评论这件事呢？第一，我们抛开表扬它的什么星辰大海啊、探索太空啊、人类啊、文明啊、宇宙啊、太空啊，是吧？我们抛开这些不谈。第二呢，我们也不谈那些喷子说的说什么它是假的，它是这失败的，它是这个模拟的等等等等我们也不说这些喷子说的。抛开这些呢，我们就谈这件事的结构性的问题就是这件事的客观的事实的结构性的问题，我们就谈这些。首先，第一，那这件事儿呢，它的耗资是巨大的耗资有多大呢？整个项目呢，截止到目前为止呢，已经耗资几百亿甚至上千亿了那未来呢，还要耗资巨大的这个耗资。那这些钱都给谁挣走了呢？都给军工复合体给挣走了，美国的军工复合体给挣走了。什么叫军工复合体呢？就是一战、二战打仗的时候呢，美国军队，然后美国呢还有这个军火商，大家知道美国全民拥枪军火商，军火商它是私人的，它不是国家的。你像我们的军火单位都是国家的，他们都是私人的。那么军队呢，为了和军火商呢保持密切的沟通我缺什么弹药，保持密切的沟通呢，他们就在一起合作也好，协调也好，勾兑也好。时间长了以后呢，就变成了一个军工复合体，无缝衔接了，你中有我，我中有你，黏糊到一起呢都分不开了。总之呢，这边要打仗，那边呢要生产，总之呢要钱，然后国会给批钱，最后呢钱呢都进到这种军工复合体的手里边了你也可以理解成进入到这些制造商的手里边了那美国有钱不差这点钱航天也没关系这个话对不对呢？也不对，为什么？美国也有问题美国的贫富差距也很大呀。美国的老百姓尤其是那些旧工业时代的老百姓，什么汽车制造商那些老百姓，生活在铁锈带的那些老百姓，过得也很困苦是吧？也是没有工作呀，那也是天天去领政府的救济券去生活呀，对吧？吃饭呢，甚至都是问题也有很多的流浪汉对吧？那为什么这些钱不可以去用到他们是帮助他们去就业也好帮助他们生活也好就像北欧国家当福利也好，为什么不去往上面用呢？而且呢，这个钱呢，它不是一次性支出，它是一笔一笔的往里边支出，不断的往里边花未来还要花呢，还要花几百亿、上千亿呢，就是像个无底洞一样你国家挣的钱，纳税人挣的钱，你的负债又这么高，你就不断的往这个里边去投入这种东西呢，它见到的效益呢，又是非常的遥远，非常的渺茫，就往里边投入这是非常现实的问题。人民的幸福对比你未来多少年的太空梦，孰轻孰重呢？我想每个人都有心里边的答案那首先，人民的幸福、人民的福祉呢，肯定是排在第一位的其次都是往下谈。那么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这件事呢，实际上也是美国向全世界的秀肌肉，就是向全世界证明呢，美国是真正的太空霸主，知道吧？什么叫老大？我秀给你看，甩你有多远太空霸主。第三呢，这就有点像什么呢？有点太空圈地，或者叫跑马圈地。我这马跑多远，在多远的地方都是我的地像那种殖民时代的这种太空圈地、跑马圈地一样。他们在圈什么呢？就是在圈月球。实际上也不是整个月球，整个月球更好。但是呢，这个月球上有一个准确的位置，有一个准确的点。这个点在哪里呢？就是月球的南极。
月球的南极为什么是重点呢？因为月球的南极呢有水冰这个资源。什么叫水冰呢？水就是我们喝水的水，冰就是冰块的冰。水冰就是我们喝水的冰块，这里能找到水冰。那这个水冰啊，我们人类通过手段可以把它变成什么呢？可以把它制造氢气，制造氧气。氢气加氧气的话，就可以制造出来液态氢、液态氧的燃料啊。无论是飞地球也好，飞火星也好，这都是重要的燃料。那么水冰还可以造什么呢？还可以造纯氧气啊，供我们人类在上面呼吸。水冰还可以造什么呢？造冰墙，造成一个冰雕的墙。这个冰雕墙呢，可以防各种各样的辐射啊，尤其是太阳辐射。水冰还可以造什么呢？可以造高纯度的液态水啊，就是可以供我们喝的水，高纯度的液态水。水冰还可以造什么呢？它变成水以后呢，水呢和其他的物质融合呢，还可以提取其他的物质，有价值的物质。总而言之呢，在月球上，水就是黄金，水就是硬通货，水就是一切。在南极呢，现在发现水冰了，所以美国呢，它这个接下来的这个操作啊，它大可能呢是要去在南极这一块呢去驻扎、去科研、去开发，先占领这块再说，这叫太空圈地啊，太空跑马地，跑马圈地就这意思啊。所以，我们抛开星辰大海，抛开黑子来说，真正的它的目的呢，实际上就是在这里呢。所以这些黑子要喷人家啊，你多读点书，你不读书，你老喷他假的，老喷他上不去，老赌他下不来，那都没用啊。你真正要找到问题的本质，你再去喷他啊。好，本期视频我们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